喂，阿公，你吹高无？伊伫咧椅仔顶困起来咧。哦，那你我问一下哦。爸，讲卡来。世界你快点有钱吼，干啥？我出你会当有啥宣传的啊？无啊，我唔是种啊。无啦，金总啊，遐条还袂稳准嘞。落来了，物件小小啊，你啊惊？无啦，我唔是种的，你送啥？你讲到底警察开啊？你来个警察！警察！警察！我去。警察！ OK。苏兰，我们两个的事情，就跟那些杂志一样，家里卖狗，下面都卖狗。高宝，拢卖狗。 啥物拢卖讲？阿爸讲者，讲阿哥找到啊，叫莫烦恼。高宝，你是安怎啊？阿哥，啊，恁还伫遮啦？有人在叫我，有人叫我来。啊，是谁在叫你？啊，叫你来遮要创啊？啥哩？啥物拢卖讲？阿哥是毋是做有啥模型啊？家己的金蕉园倒位来的模型啊？敢若互高宝买一条手环，有 GPS 功能定位迄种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下一段哦。朱子成说，从道理上来看，因为我们常常讲理的永恒不变，现实的人事生活当中就完全不同。正义要战胜邪恶，天理要战胜人欲，这个真的是比较难哦。好，今天我们就上到这里啊，下课。各位学弟学妹，等一下，有没有人想要加入中国国民党？这里有入党申请书哦。哎，学长，那个入党有什么好处啊？只要成绩达标就有奖学金啊。如果你们年满20岁啊，选举到了，还可以搭免费专车回乡投票，会有便当跟500块哦。免费专车还有500块哦。可是我家在宜兰呢。你放心啦，宜兰也有专车啊。哎，学长，来花几份新新书啦。啊，来，谢谢。来，阿平，哎，你想要要打这啊？你帮我抢钱啊！像是为了钱，拜托姐，我是爱国。没错，爱国就是要入党，入党成为国家栋梁啊。一定来的啦。学妹，你要不要入党？可是我是马来西亚侨生哎。侨生也是中国人啊，中国人就应该加入中国国民党。再看看吧。学妹，还是参考看看吧。这是什么？相思豆啊，现在很流行。你迄个校长是毋是介意你啊？我哪知？我对男生又没有兴趣。说不定你只是无拄着介意的啊。有啊，我拄着啦。像你啊？啊，你敢知影你家己在讲啥？
我想怎样？那你那个给我保管。哎，哎，啊你休落的时阵，要不要来我家打工啊？打什么工？采香蕉，一工200，啊你做补工嘛会使，100。安尼好啊。不过你爱陪我困来倒。困来倒，无问题啊。我的房间哦是大间通铺，随在你困。下面坡啊，就是一个很大很大的床啦。有几大？有这个池子1半这么大。真的假的？这么大？那我们不就可以像鱼那样游来游去？关了，关了。关了，你学校敢是讲啥物啊？要大爱高啊？像你是画好袂？画了啊，我咻咻的就来。啊你啊，这吼，人个竹冬摕来卖，啊，真好食啊！你爱玩有够无？有够啊。阿爸，我休来的时阵要点咧咱的料仔画图，老师爱我搁画一个新的，去参加后一届的美术展览会啊。哦，安尼你无要斗我金蕉哟？免看啦，爱看画了安怎啊？免看咧。你别记，你做你尽量画好较水的。迄工课我发到你哪样做？好啦，蔡梦珍吼，千金小姐艺术家啦哈。人恁蔡梦娟哦，师范学校读到要毕业啊啦，读册也毋免开厝的半生钱啦。啊，等下出业了吼，就甲安排头路做老师啦。无你交代啦，你考我看卖者。我着考袂调咩，所以我毋才甘愿去印刷厂学师啊。你印刷厂是来印新台标的吼，通印偌济互你啊？我跟你讲，做金蕉是啥毋好？咱岐山即马吼，外销日本是全世界排第1名，你知无？哈？大迄啦，迄高雅村呀，人咧起人仔厝啦，要当作去找我讲要斗阵去哦，啊！东也无啥来徛到班的哈。来啦。哎呦，我一休来就会转来，互你去印刷厂约会啦。什么约会啦？真正想要做工课好无？啊，你是要去约会无？那啦，啊，金蕉园你有法度家己顾。顾就顾啊，我会用个找同学来陪我。什么同学？一个卖生的交心啊！啊无，我是不是问应该要来斗相共无？你好大胆哈！同男朋友就家己才带转来厝哟。哎呦，唔是啦，啊你会使交女朋友，我就会使交我。好啦，你有影晓摆啦。哎，哦，你哪只大箍啦？你哪会才无力啦？靠腰啊！还好啊。有啦。嘿啦，会真险的。你囝咧，毋是讲要来斗相共？莫讲啊，结袂来。阿佳怡，啊两双手就好个啦。哎呦，哦阿管，拄休热尔，你就转来甲恁爸斗相共哦。对啊，我搁招一个同学来斗相共呢。你好你好。啊，你毋是找查某的来？查某也会使啊，我很有辣诶。哦，你好。你当然，你不讲台语啊？哦，爸。啊。伊是马来西亚槟城来，因兜讲的是广东话甲福建话。福建话跟台语也很像啊，吃饭、食饭、喝茶、啉茶。够有型嘞吼。那广东话吼，就较先客人话啦。你啊，你叫啥名？哦，以后做林淑兰。叫我阿兰就好啦。哦，阿兰好，阿兰啊，叫大家当做恁兜啦吼。好啊，你嘛甲遮当做恁兜，恁两个负责来表演两句。好，你带恁小妹去搭，那边啊。哦，好。来啊，趁这个机会，哪做哪有代志吼。做什么？做工课啦。好来，做个金蕉，佮对我讲一遍金蕉。金蕉。金蕉好，行，来开讲。我传你啊。来。哟，食饭啊！
个来食饭哦。我听我食饭。嘿，食饭。啊，人要真紧。哇！哦，孙仔多，孙仔多。哦，我家己兄啉看卖，清凉配伙哦。谢谢。哦，阿娇伊拢听心来的哦。好啦，你去甲恁兄斗3工紧，用用啊过来食。哦。哎呦，你有恁阿爸疼，咱也无伫爸母伫咧身躯边啊，吼对吧？阿娇也很像我家妈贼哦。乖哦。大人大姐，搁加会生奶哦。啊，你迄个，你来遮台湾啊？你马来西亚佫有亲戚无？有啊，全部都伫马来西亚。啊，什么是妈姐啊？妈姐就是因兜的长工啊，自细汉照顾伊使用啊。使用人？嗯。安尼唔就是毋捌做过工课？唔捌咯。你拄来的时阵，也是我教伊洗衫呢。真实的啦，安尼伊伫遮敢挡会牢？这阮迄个孙仔多台湾的名产。用心甲体会。啊，袂记得摕迄个汤匙啊，去摕。嘿啦，有啦，起来，我起来，来，你来来，哦，这个。孙仔多。孙仔多。迄落竹笋含迄个猪肚，竹笋这是竹笋甲猪肚，迄竹笋落你较起迄阿狗即嘛因厝的你种的啦。快点帮我拍一下。来来，猪肚啦，嘿啦，猪肚啦，猪肚你知影？就来。来，这凉床啊，互你困啊。好啊，我试一下。今天有凉哎，那你过来一点，我们一人一把。我若是过去客烧，你毋是搁较热啊？可是有人答应过我，要陪我困奶肚。是上甲你讲点你无听见的代志啊？不正经才学得快啊！静一下。你莫闹啦你。静起来就困了。你讲的呀？靠起来。你迄目睭闭啊真光呀，咱人要烧金蕉哦。啊，我来弄回一段。该早进行啊。无啦，我是困饱了。你今仔日要开始画图无？啊？为啥今日？我等下要出门啦，你着加做留落来画图，甲我安抚一下。你要去印刷去约会哦？毋是约会啦，阮暂时今仔日要拍样，我想要赶紧看到遐个册。你约会就约会，佮讲要去看戏，有哦。会啦，拢有啦。会场哦，袂伤晚，8点半啊，加9点就转来啊。8、9点天拢黑安尼。天黑嘛不要紧啊，我陪你。会好哦。其实吼，咱了后若点火吼，草仔就唔敢少想啊啦。要若无，你就闻这边啊，闻这边啊，伊就会惊走啊。哦，你本身大力啦。
苏兰，你唔惊暗哦？很暗，但暗蒙蒙呢。唔惊，有月光吗？其实我家在坪内也有橡胶园，园子附近还有妈仔们的姑婆。什么是姑婆屋啊？就是妈仔们的家，因为妈仔们都不结婚，所以都会一起合买一个屋子住。不结婚哦？我去玩的时候就想，如果我也可以不结婚的话就好。那大人怎么说？然後媽姐就會打我嘅頭講：小姐將來係要嫁富貴人家㗎，點可以唔嫁？但我就是不想嫁。為什麼女孩子一定要結婚？那我家不富貴，我就唔嫁咯。真的啊？嗯。那我可不可以反過來跟你一起住？嗯。哦，有人來啊！哦，是阮哥啦。管啦，我早先回来啊。咋女朋友啊？我唔是无目睭。阿嫂你好。哎，恁哥买面线给恁食啦。哇，感谢呢。啊，这是阮同学林淑兰啦。嘿，叫我阿蘭就好啦。我是阿嫂。你好。来啦，大家坐，好，我去摕碗。阿嫂因兜是开印刷厂的。阮哥吼，一日到晚去因兜，袂输咧行走骹咧。迄是因为哦，阮杂志的第一期要出版呢，我是去斗相共的好无？什么杂志这么重要啊？这敢会当讲啊？拢家己人，无要紧啦。摕互你看啦。这哦是杂志的样稿啦，啊这几张哦是印歹去。印歹去，炸弹来创啥？啊，这就算印下去，嘛袂使有袂淡的。万一互人发现，可能互禁止出版哦。哈，那你先叫我看啊。中美断交宣告了国民党政府30年来外交。这卖念出来啦，是咧哦。哇靠，这政治杂志哦。是东华的杂志。是东华的杂志。用看就好哦。其实你刚刚念的那篇也极有道理一下了，我的华语老师也这样讲过。你是说孙老师哦？嗯。我想要买一本寄回去丙内给他，哎，可以叫你狗狗带我们去买吗？我狗狗？就是哥哥的意思啦。好啊，安尼我甲阮狗狗讲。狗狗，狗狗，狗狗是那个狗狗。来，啊，这就阮杂志社啦。看哦，这杂志拄印好的哦。夏晨晨的杂志哎。哎哥，啊，这今麦敢会使买？先等的啦，恁先看。好。好势，王哥，哎。哦，来阿姨。啊，生意也无用啊。啊好，阿叔，啥物当斗相共的？你帮我送一块杂志哦，去基山册单。听。好啊。啊，有啦，这个传单你顺便发出去。我会使啊。啊，小等下啦，今晚来澳门。管啦，我两边无用哦，恁甲刷斗相共。阿叔，我会来斗彩工。好啦好啦。啊，你家哦，我带你来分。来。做一半吗？这两张无共嘛，安尼，还要做伙。我就想要去听性格生的演讲呢，啊，不过下礼拜就要开学啊。刚开学又不忙，我们还是可以去啊。那睡觉怎么办？
什么怎么办？就一起睡啊。我是说，演讲到10点，宿舍也10点关门，啊，我们要去哪里睡觉嘞？是哦，哎呀，我都忘记了，开学要搬回宿舍住厅。我不想搬回去。我也不想。无你休关的时阵，过来斗相共啊？无，你开学请假过来当三工？那有可能啊。欢迎啊！来这坐啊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这个你也来啊？好来，来，阿官你也来啊？来，总监，咱起来先。阿中，你来啊？你来。你刚要开始啊，这谁刚客落来？哎呦，你遐票价是无高的。啊，另外边坐啊，以后我坐。哦，我也可以边坐。好了好了，不用起来啊。有说要的人哦，已经来遮摕哦。来哦，来。大家主动的啦，以后行来这啊。来。没有想到今天人这样多，直接从楼上满到楼下。新干线的看不是细，规气点点它降起来的。然后等一下它也满了，直接满到路上去。其实吼，我有点感动。我也是。有人送啊，那就只好翻墙。来，下来。同学们，今天我们要描摹的呢，就是野兽派的画风。这个习得进呢，他偏好青春男生的形象，他的画作大都是男模特儿。老师，他就是所谓的同性恋，对不对啊？是有此一说啊。老师，习得进是卡。卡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 gay 啊，难怪只画男生，没更小。那你们男生只画女生，就想知影更小。咱查甫介查某是正常的，有唔好？对啊。对啊，同性恋的不正常啊，听说会得传染病呢。哎呦，我在教会听人家说啊，那种病是同性恋天谴呢。你不知道就不要乱讲好不好？孟娟最知道，孟娟最了解啦。孟娟喜欢女生啊。你不知道，她前几天在校门口跟人家牵手。这么久我都不知道哎，会不会传染？你讲耍话啊？好了，同学们安静。学妹，下课了还不走啊？哦，我好了。我帮你。不用，我自己来就好。你也有这本杂志啊？我也有看哎。我听说他们杂志是有在办演讲，我一直蛮想去听的。怎么样？有没有兴趣一起去听演讲啊？其实我已经听过几次了。真的啊？那你可以带我一起去吗？下个礼拜6，杂志社还有一场，你自己去。学妹，等一下嘛。学妹，你再多跟我说一些吧。这么多场次，你听过谁的啊？谁讲的比较好？我是听过社长、总编的演讲，都蛮有见地的。但有一些时候，有一些小型的研讨会，它比较可以相互讨论。我觉得你也可以参考一下哦。甲你妈讲迄啥？明年毕业嘛做老师，啊，找一个好大家吼。我无想要嫁，
你要互你麻烦好啊？出来，你叫爹无？啊啦，阮囝学倒摆若无伫的人都无伫的啦。你清楚者？我话要甲你讲啦。啊，要请我食饭哦。你食啦？啊，要请我食饭哦，哈。派出所的人甲我讲恁囝变是啥物杂志，正题吼是咱下插的。我要甲大家报告一项代志啦，就是咱邮局，啊，伊毋是挂保证讲吼，不管是天边海角，拢会收到咱的批。啊，到今仔咧，4、50个人客打电话来反映讲吼，杂志无收到。啊，这边哪有可能？阮明明拢有行，所以吼，请大家斗想，我咧怀疑，就是这个政府甲咱的杂志拢扣留啊啦，请教大家看法啦。你同佢讲，一定要靠伊啊！咱是有登记的杂志社呢，政府敢要出手后步？我是感觉讲哦，政府的政策一定爱改，而且爱开放，开当限制咱移民来言论自由嘞。冇错，要开放，政府一定爱改革啦。爱改啦，爱改啊，爱改，爱改啦，要改革，爱改，绝对要改革。大家先莫激动，听我讲。你这都有真趣味嘞！你第一只无认得，啊，话起来你遮大声。所以哦，我说我唔知啊，也看来我们杂志真的改变了不少。就咱这喏，把那个放上。各位乡亲士大大家好，阮是美丽岛杂志社，52月7日世界人权日举办游行甲演讲哦吼，而且诚心邀请大家小少来参加。阿姨，明仔载有闲来哦。来多加。啊，你是记者哟？是啊是啊，啊你敢当落来，我帮你去一路上嘞。好啊好啊。阿叔阿叔，这交给你。好啦。啊，你爱甲阮这报出去哦。当然当然。我掠这牌仔吼，互你翕，安尼较清楚啦，好无？好。大家好，阮是美丽岛杂志社。是你敢伫外口热闹，所以你规日莫转来啦，哈？哪有啦？今朝收了，你摕去创啊？人讲你咧外口插政是啥啦？去斗三工尔，遐无啥。斗三工，你啥物材料？你讲你咧买这啥物杂志啦？人讲哦，你这么车头，你卖这本杂志，有影有影？这杂志无啥唔对啊，阮杂志社是合法的呢。合法的，政府讲违法就违法，讲这是检测，这就是检测，你用开去卖，你都唔知啦。我也无做啥歹代志，谁检啥？佫无，恁小妹啦，书完后要毕业啊啦，迄个毕业了要做老师，啊，顶着但查乱，我厝出只鸟鼠仔屎啦，哈，迄老师那边做，你这是接触啊？啥啦？啊，我的代志免管啦。你管？买啊没啦，爸！哎爸，买啊没？哈啊，唔讲去哪里啊？迄册你的性命顾好啊，顾好啊，哈，对啦，看，哈，你别进来了你，别跟进来啊！好啦，别抢我册啦！哥，我会晓啦。爸困啊。嗯。我问过啊，杂志真正封禁啊。阿stra引导嘛用敲吹，根本拢警察没收啊。那安尼，后一期敢要用？那有可能无要用啊，偌济人等你看。啊，就无更办要安怎用？我带你来看。其实这本杂志有甲少侪间印刷厂合作，阿stra引导是其中一间尔，安尼就会当提供食的人无收的时阵，还佫有邮币会当用。邮币啊？嗯，对啊。我这嘛有藏一份，啊，
阿刷因爸哦，已经联络另外一间较细间印刷厂啊，明仔载我就会把这送去。啊，不过今日你长已经来厝的警告啊，无伫家你已经互因注意到。互注意就注意啊，我才无咧惊咧。啊，因若是对你后壁，安尼迄间印刷厂就会互因发现啊。对。干。啊无安尼，你搁莫交互我藏在卡包内底，明仔再送去。哎，苏啦，那个文学概论的笔记借我一下。哦。哦，谢谢。啊，你不是上课哦？要迟到了。我会迟到一点。可是老师会点名哎。你帮我跟老师讲，我肚子痛。哦，好。等等见。有顺利送到了吗？嗯，送到了，应该是无人发现，不要很乱。啊，教官找你送啥？教官叫我不要再跟老师通信。他说我老师是共产党。哈？教官什么意思？你把你当作飞碟哦？那我可以是飞碟。奇怪呢，最近吼，出来互你长警告。阮爸阁不准阮过去杂志社，不知道为什么哎。安呢？我们12月的活动还要去吗？我想要去啊，不过迄天我要先回去处理，掩护我哥出门。那我之后再来会合你们。嗯。大家好，我是美丽岛杂志社。明仔载是世界人权日，希望大家当来参加阮办的游行，还有演讲。麻烦了呢，感谢感谢，没了，感谢。学妹，你要出门啊？嗯。哎，等一下。啊，我都已经专工走来提醒你咯，但是恁兜阿秀哥安尼，你看。邀请大家参加世界人权的游行。先生诶，什么人稳准你会当是宣传的啊？无啊，我有申请啊。无啦，警总诶，遐就还袂稳准诶，落来，物件小的，你也起来。无啦，我有申请嘞，你在创啥啦？你创啥？香啊！你紧走啊！香啊！你去干啥？你人讲你有来过哦？他问过嘞。有警察来，快去啊！紧走！乱啊！这就是你的下场啊！要走！要放开啊！要放开啊！紧走！要放啊！一声吼，最近冲昏啊，人想要放水互孟小讲伊敢若是一个过路人，也无法度啊。那有这相片啊？就是这牌啊，违反就100条啦。100条，迄啥物啊？去除颠覆政府，煽动叛乱。叛乱？有。哎，若是敢若是吼拍人吼。我电脑好，我会用合调，一声找上去撬。啊无，迄是偌严重？7担起跳。
管，啊你阿爸咧？伊伫到咧眠床顶，拢唔听起来。我做一条白讲来呢，叫你阿爸吼加减仔食。多谢阿娇姨，啊，毋过伊拢无爱食饭呢。是哦，啊你去看你阿兄无？有时啦，但是伊有人拍个拳拍到你，我拢唔敢讲吧。安尼你好好免做。我心烦气烦，是休困一年，甲出来过好这个过。孟娟，你回来哦？啊，你开咧收棉被啦？哦，阮爸破病啊，啊，等去厝甲伊照顾。拄则已经去办休下。休好，安尼要休偌久啊？歹一年啦。哦。啊，你敢有看到林淑兰？林淑兰，伊毋是去住恁兜啊？无啊。我9号等去厝内，到即摆才来。4、5天无看到伊呢。因为恁两个做伙碰见，我拢想讲伊可去住恁兜安尼。你是讲，这几天伊拢无转来？无啊。下次再抓到就退学，你知不知道？去。谢谢教官。哎，那个谁，你刚刚要问什么？请问教官，有一个马来西亚侨生叫林淑兰，请问她去哪里了？林淑兰回槟城了。啊？可是她宿舍里没有东西带走，而且她桌上有写一半的信。还有假条。啊，这不请了10天吗？请问教官，这个假条是谁送来的？她男朋友许志强。哎，你还愣在这干嘛？去上课啊！喂，许志祥。林淑兰呢？你找她干嘛？她在哪？我跟她已经在一起。不可能。为什么不可能啊？因为我们那么好。好什么？你害她害了还不够啊？别再跟她牵扯不清了。你什么意思？我老实告诉你吧，她就是为了切断你们之间那不正常的关系，才会临时决定回槟城，为的呢，就是彻底远离你这同性恋。我这样说，够清楚了吧？啊，你那是办好未？啊？办好。哦，迄个韩牛啊，气象局讲吼，韩牛要来啦。啊，当你甲你买2领迄个卫生纸，叫恁阿兄哈。啊，我嘛甲小买2领，好不好？好啊。这2囡仔这2年当然是要过啦。业主真是。高雄厝町是去年12月30，美丽岛十字社有8位性的暴动。根据警察总部今仔日发布的消息，施明德在逃亡26天了后，已经伫今仔日，也就是正午下晡，在台北被逮捕。施明德是高雄厝町最后一个逃犯，抓到伊了后，
警总同一个时间也宣布，高雄事件到这算是已经完全控制，所抓到的暴民总共有125个人。喂，你敢不是放假了无等于马来西亚小看看的？稍等哈。哎呦，来啊！等会。喂，哪位啊？苏兰。这个可不可以暂时暂放在你这里？好啊，放在你哥之前藏钢板的地方。等你不生气我的时候，你再把这个拿出来看。啊，你这阵嘛是去倒位啊？不重要啊。我是来跟你道别的。你要去哪？你不是才从槟城回来吗？发生什么代志啊？我袂使讲，连我嘛袂使讲。我们两个的事情，就跟那些杂志一样，拢袂使讲啊。我讲不要紧，我唔惊。但是我惊。对不起，起码现在不能讲。徐志祥来了，我真的要走了。徐志祥来冲啥？你帮你照。是志祥救我出来的。你果然来找他了。我只是来找他道别的。免他一直找我，也很麻烦。你两个人请假做伙啊？对，我很后悔跟孙老师通信，我也很后悔去了美丽岛杂志社。但现在我已经想清楚了，我应该要回到正常的道路上，所以我们已经在一起了。骗人，我不信。志祥，我们走。林淑兰，敢讲咱两个人的感情拢是假的哦？请你对外再也不要讲起我们两个的事情，我是不会承认的。所以，请你莫讲，啥物拢莫讲。
来加汤啊！天气啊，困凉笑啊，那袂去寒了。是啊。对，你看，你看，看，给啊！係啦。加汤啊！啊，恁老母啊，对哦。来哦，来讲翕一下相片哈！来，来，这个来，来翕一下相片，翕一下相片，好吧？哎呦，快加，来，1、2、3，好，会使啊！哦，来，这个，来，用这地来。这2年，互你辛苦啊！你会当回去学校啊？啊！你今仔日煮啥？啊，唔着同款，无你是嫌买啊？我哪敢嫌？凊彩哦，拢比咱伫内底食的搁较好。你敢会记得咱较早杂志的广版无？我拢藏伫名册内底呢。啥物名册内底啊？我摕互你看。搁伫遮呢。哇，时间过足紧呢，2年呢。对啊，足怀念的。啊，头前迄本是啥物啊？迄哦，应该是阿管的物件啦。我哪会放伫遮啊？阿知，这底片是咧翕啥？看拢无。无啦，啊，遮搁有阿管的批呢。啊。等你无想我会去，才拍开来看。孟娟，希望你读到这封信的时候，你已经没有这么气我了。还记得我们常常窝在一起看杂志，讨论中美断交的事吗？想要买一本寄回去冰链给他嘞，可以这样狗狗带我们去买吗？宋老师讲，国际现实跟人性一样，任何的背叛都是正常的。我不相信。或许国际局势是很现实，可是人心中总有一些东西，像是感情，总是值得相信的吧。学妹，下课了还不走啊？哦。哎，我帮你。不用，我自己来。哎，你也有这本杂志啊？
我有看哎。我听说他们杂志是有在办演讲，我一直蛮想去听的。入党的人也会想要听吗？哎呦，入党就是个保护伞啊。如果我要考公职，也比较有保障嘛。哎，怎么样？要不要一起去听演讲？好啊，拢想好啊。阿叔啊，暗时拢食饭啊。学妹，等一下。谢谢你带我来参加讨论会啊。不会啦，小事。哦，对了，这个书签送你。送我这个干嘛？就你看书看杂志，可以夹在里面啊，才不会忘了看到哪。素兰，你不是要叫我陪的，又叫我乖安呢？哇啦，这么晚了。Thank you。你要寄杂志回哪里啊？哦，我寄回槟城给我老师啦，我在跟老师通信。我补个名字。紧嘞啦，紧嗷嗷嘞。大声，到场了解无？我听讲你英文足好咧，今日帮我看成下恁台文章的啊。伊叫我帮伊拍字啦，啊我唔知有拍对。但是我即马要去邮局下，你敢有赶时间？有淡薄赶咧。啊，安尼哦。拜托谢啦。啊，好啦好啦。多谢咧。不然学妹，你去帮他看英文吧，邮件我帮你寄了。啊，这样不太好意思啦。对了，反正我要走了，我正好会经过邮局，顺路而已。哦，那就麻烦学长。等我后来回想起这一切，我不确定，是我们太单纯了吗？还是我们根本不懂这个社会的禁忌？哎，苏兰，那个文学概论的笔记借我一下。哦，来。哦，那你不去上课吗？要迟到哎。我会迟到一点，你帮我跟老师讲，我肚子痛。拜拜。我觉得我陪你一起去好了啦。免啦，你不是有课？敲掉算了啦，我不放弃你一个人去。好了，就这样了，我陪你去。好，走。哦。还记得那个忐忑不安的早上吗？我还以为你要送钢板的事情被教官发现了。你去哪？我把话送去表妹，教官找我。我找林淑兰，你跟我来教官室一下。还好教官找的是我，是我被盯上了。我问你，你是不是跟马来西亚的共产党员通信？没有啊，我最近就只有跟我槟城的老师通信而已。他怎么可能是共产党？你难道不知道他跟共产党走很近吗？我没有听说。他有寄一些录音带给你，你常听？那些就只是大陆民谣而已，刘三姐什么的。但是录音带里面也有智取253、杜鹃山，那些都是文革音乐，你知道吗？我就只是听音乐而已。听音乐是吧？你跟我来，我给你看样东西。你坐下。这些是禁书，你知道吗？你还把它寄给马来西亚的老师？那是因为孙老师很常剪贴一些国际新闻给我看，我们就是讨论一些国际上发生的事情而已。像是什么？像是今年年初的中美断交，还有联合国承认了大陆。联合国背叛了我们，我们要做的是谴责。这有什么好讨论的？报告。干嘛？
教官好，进来。我想跟教官补充一下，其实林淑兰已经准备入党了，她就是还没有交申请书而已。是啊，你有入党申请书了？有是有。我保证，林淑兰只是一个很单纯的华侨。你拿什么保证？其实我们在一起了。既然这样，好吧。以后啊，你不要再跟槟城那边通信，也不要再看这些禁书，以免惹祸上身，知道了吗？谢谢教官。那张入党申请书，我早就丢了。没关系啊，反正我这里还很多。我是不会入党的。我说过，那张党证就是个保护伞啊。为什么？我只是想要保护你。谢谢。但是我不需要。为什么啊？你在槟城有对象了吗？没有。那你为什么不考虑台湾男生？我又不一定要跟男生在一起。你不会是被你那美术系同学带坏了吧？什么意思？蔡梦娟是同性恋吧？我听说上礼拜她还为了一个什么同性恋画家跟全班吵起来。那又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们真的在一起吗？你管太多。我不介意啊，我有说我介意了吗？我知道女生在这个阶段容易形成小圈圈，这都是暂时的。不是暂时的，我是认真的。梦娟，我对你是认真的，所以我才学台语，学采香蕉，不是单纯为了好玩而已。我想要留伫台湾。我想要跟你做伙。你咧画啥？我咧画你啊。画我？画我创啥？你不是要画香蕉园的女工？啊，你今晚就是啊，煮面的女工。嘛是，但是，煮面的女工好热哦。哎，啊，不要紧啊，你伫画啊。哦。你曾经问过我，怎么老是把照片拍到萌萌这样的？因为
这是我们相爱的证据，但又是不能讲出口的秘密。啊，你底片免钱哦，大刚咧翕佚佗的。让我要紧，我爸爸送我的生日礼物，本来就是要给我翕佚佗啊。我只能期待有一天，有一个自由之地，可以容纳所有不同的声音，还有爱情。所以，我还是决定照原计划，去宣传世界人权热的活动。只不过我没有想到，我已经被监控了。学妹，你要出马？嗯。教官都已经警告过你了，如果你再和美丽岛杂志有牵连，你绝对会出事的。我是外国人，拿的是外国护照，不会有事的。拜托你，不要去好不好？你会到杂志社，明仔载阮有办演讲还无游戏，希望大家拢来参加哦。来，阿姨，感谢啦，感谢。明仔载有一定要来哦。听我的话。你放手！你有什么资格抓我？同学，谁有资格抓你？是你说了算吗？哎，你做啥？哎，不行进，不行进！你别当阿拉进啦！大家，什么人在乱啊？这就是你的下场啊！要走！放开！放开！你走！各位事件是美丽岛杂志社有计划性的不当，所有被抓的人可能会以叛乱罪起诉。根据民国38年实施的戒严令，才会反政府的暴民可能会判死刑，或者是15年有期徒刑至无期徒刑。这些都是你的吧？你不是答应你们教官要把这些录音带全部丢掉，为啥子还留着？我已经讲过很多次了，我就只是喜欢听大陆民谣而已。你是不是觉得大陆才能代表中国啊？所以你跟共产党勾结，还去杂志社参加一些叛乱活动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我就只是去杂志社听演讲而已。所以带你去听演讲的，说。没有人，是我自己看到传单。我有人。说，你们在台湾还有哪些同伙？还跟谁勾结？说不说？真的没有。不要紧，你不说，我时间多得很，跟你慢慢好。梦娟，我慢慢发现，我是不可能再承认我们之间的关系。我跟冰城通信的事情早就被监控很久了，我不能拖累你。哥，阿嫂，你找我？对。啊，就是阿兰敢若有留一张配互你啦，你家去看。就这样，我不懂自己被折磨了多久。
直到1个礼拜后，他们讲外面有人在等我。我多希望那个人是你，可是又很怕那个人是你。我就想你，但是我唔敢想你。结果，来接我的人，苏兰是许志祥。还好，是我请邱上级帮忙的。只要你承认跟我在一起，他们就不会再找你麻烦了。上级，所以你到底是什么身份？不管我是什么，这是救你的唯一方法。听学长说你回来了，你看，我还帮你做笔记。那你怎么回槟城那么久？我回去了多久？你不是回去10天吗？怎样？你玩疯了？林淑兰，社监，教官交代要让你换到别的房间，你赶紧东西收拾，换到 A 栋去。A 栋不是门禁更严吗？不知道，反正教官是这么交代的。教官好，这是昨天的日志。有详细记录每一个行程吗？有。见了哪些人？看了哪些书？或者听了哪些录音带？都有写吗？有。我听说施先生被抓了。谁？美丽岛的施明德。那一些都已经不关我的事。嗯。现在人都抓完了，你可以跟家人联络了。我想要打个电话回家。我们那边坐吧。记得打电话回家的时候，有些事情不该说，就不要讲。哦。我知道，你都是为了我。真的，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好。
对不起，我背叛了你，也背叛了我自己。我已经待不下去了。哦，我要去一下教务处，你等我一下哦。好。我必须要赶快跟你见面，做最后的道别。喂。喂，阿伯，我是苏兰啊。啊，你敢不是放假了无等于马来西亚就看看的？嘿啊，阿伯，我想要找孟娟。稍等哈。哎呦，啊，等会儿。喂，哪位啊？喂？苏兰，我可以见你一面吗？你在哪？我去找你啊！不要，你不要过来，我去找你。苏兰，就是这样。等你不生我的气的时候，再拿出来看。时间想到了，我要走了。你卖照啊？徐志祥来冲场。在这样子的大环境下，我们的的确确是不可能在一起。我是来跟他道别的，免得他一直找我，也很麻烦。林淑兰，敢讲咱两个人的感情拢是假的哦？真的还是假的，都已经不重要。我们两个的事情，就跟那些杂志一样，别再讲了，家里卖讲，下面都卖讲。回想起这半年，我们从夏天开始相恋，到现在冬天都还没有过完。我这一生人最重要的恋情，却已经没有办法继续了。希望你不要生我的气，求你挽留我。我爱你。
家庭啊，恁老母嘛是的吼。奇怪的，我等一路烦恼的，但是感觉到我找拢无。等你，安尼你困2天了，困有够夜无？莫忙啦。搁有好无？大家甲代志讲的，讲有开的，较开满。说咧。我嘛有摕2领衫过互伊的。你订车去看你男囝的时阵哦，你甲讲啦。万一阿酸若出来了，2个甲代志办办的啊。你不要和因结婚哦？你翁仔某结婚了吼，迄金章毋好我顾的啦，莫搁插政治啦。你反正会抓要手的。助教再见。作业记得交好。好。徐志祥，林书涵在哪？我没有他的下落。你不是说你在跟他交往吗？你怎么会不知道他在哪？拜托你告诉我好不好？这么想知道哦？好啦，那我告诉你，我听说啊，在绿岛有关了好几个跟共产党有勾结的马来西亚侨生，你应该去那里找啊。问我干嘛？苏兰在绿岛。反正我们都不会再见到他了。自然一点。哎，志祥，这给你。对啊。哎，刚刚是谁啊？新女朋友啊？你说那不男不女啊？他林淑兰以前室友。你说林淑兰哦？她不是回马来西亚了？对啊。哎，你这学妹也真是的，你之前帮她这么多，居然一声不响就回马来西亚。什么奉父母之命结婚，哪有那么封建的思想？一点自由都没有。我先去上课了。哎，你在考试没准备啊？哎，我听讲哦，最近阿阳阳巴拉园有请一个老师来讲课呢，叫做农民教室，你有听过无？哦，迄个我知啊，伊叫邱义林嘛，大家拢叫伊喇叭。那安尼，咱来去农民教室上课好无？好啦，不过较细声，莫有听到。咱学校内嘛无别人，你讲你想袂记啊？嘛是爱较注意啊。好啦，休困者。伊拢毕业做老师啊啦，到即马阁无法度甲学生时代的代志放落去。啊，伊有讲啦，等休落的时阵吼，阁要去绿岛看卖。哎呦，
啊，进前不是问过啊，啊无林主安这人啊。不过尾仔又发现，遐有2个角角，啊另外一个无问到。就算伊问到啊，啊伊要讲家己是林主安啥？哎，去到我无食饭啊？哦。妈，高妹佫无去啊啦。啊，你迄用迄啥物 APP 传我来啊？哦，